13号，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宣布将对中国电动汽车发起反补贴调查。面对中国车企在欧洲市场的快速发展，欧盟方面一直企图挥动贸易大棒予以遏阻。对此，中方第一时间表明严正立场。中国商务部发言人14号回应称，欧盟拟采取的调查措施是以公平竞争为名，行保护自身产业之实，是赤裸裸的保护主义行为。 近年来，中国电动汽车受到包括欧盟在内的各国各地区消费者的欢迎，欧盟内部却出现了一些不和谐的声音，企图挥动贸易大棒。那这一做法也受到了欧盟内部市场经济和全球化支持者的反对。针对9月13号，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仍旧宣布，欧盟委员会将对中国电动汽车启动反补贴调查。中国商务部新闻发言人也于第一时间表明了严正的立场。商务部新闻发言人何亚东14号表示。 欧盟领导人正式宣布，即将对中国电动汽车发起反补贴调查。中方对此表示高度关切和强烈不满。欧盟拟采取的调查措施，是以公平竞争为名，行保护自身产业之实，是赤裸裸的保护主义行为，将严重扰乱和扭曲包括欧盟在内的 全球汽车产业链供应链，并将对中欧经贸关系产生负面影响。何亚东表示，近年来中国电动汽车产业快速发展，竞争力不断提升，这是坚持不懈开展科技创新、构建完整产业链供应链的结果，是通过艰苦努力、凭借自身实力赢得的竞争优势。何亚东强调，中欧汽车产业有着广泛的合作空间和共同利益。 经过多年发展，早已形成你中有我，我中有你的格局。欧盟汽车企业在中国投资经营多年，中国市场已经成为众多欧盟车企最大的海外市场。中方将密切关注欧方保护主义倾向和后续行动，坚定地维护中国企业的合法权益。针对13号欧盟宣布启动反补贴调查，业内人士表示，目前看该事件仅是启动调查。 而关税等措施是否出台，仍具有很大的不确定性。深圳卫视注意到，实际上，中国新能源汽车购置补贴已在2022年12月31号全面终止。目前，中国相关车企在欧洲所售车辆价格普遍高于或与国内售价齐平。全国乘用车市场信息联席会秘书长崔东树14号表示，中国新能源企业不存在低价倾销之说。 中资车企应该积极应对，有理有据有节地应对调查，力争最好的结果。外界注意到，当地时间13号上午，在法国斯特拉斯堡举行的欧洲议会全体会议上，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在发表年度盟情咨文演讲时宣布，欧委会将对中国电动汽车发起反补贴调查。 欧委会的反补贴调查可能导致征收惩罚性关税。Global markets are now flooded with cheaper Chinese electric cars, and their price is kept artificially low by huge state subsidies. This is distorting our market. 冯德莱恩还提到多年前欧洲光伏产业全面崩溃的例子，他强调这样的事情不能再发生。据德新社报道。 这是冯德莱恩任期内最后一次发表盟情咨文。德国之声电台报道指出，一般认为冯德莱恩将在明年谋求连任欧委会主席。他的这次演讲有拉票的意味。他说，欧洲正在响应历史的召唤。他还说，他和他的团队交付了自2019年接任以来90%的答卷内容。他还表决心说，欧盟绝不能允许其公司被竞争对手削弱。外界注意到。 冯德莱恩接着又话锋一转，强调同中国保持对话的重要性。他说，在一些议题上必须进行合作。他说，今年晚些时候将举行欧中峰会，届时他将详细地阐述欧方降风险不脱钩的主张。据彭博社报道，在反补贴调查期间，欧盟委员会将有最多13个月的时间来评估是否对中国电动汽车征收高于欧盟当前10%标准的税率的关税。欧盟业内专家认为。 中国预计会采取对等措施予以反制。一方面反映了中欧之间在高科技领域的这种利益竞争是越来越激烈啊，同时也反映了欧洲这种处理这种关系的方式可能现在还显得比较粗暴啊，太过于这个欧洲中心主义或者利己主义的。
所以整体而言，我觉得，冯德莱恩所发出的这种讯息是不利于中欧经贸关系的交流，也不利于维护一个健康的互信的中欧关系。欧盟中国商会当天发表声明，对欧委会的决定表示高度关切及反对。欧盟中国商会称，中国电动汽车及上下游产业链企业不断创新，为消费者提供高端、性价比高、可满足不同范围需求的电动汽车，受到全球消费者，包括欧洲民众的欢迎。这种优势不是凭借所谓巨额补贴而形成的。欧盟中国商会强调，欧盟应客观看待中国电动汽车产业发展，而不是随意动用单边经贸工具来阻止或提高中国电动汽车产品在欧发展和经营成本。欧洲市场的开放应体现在具体的行动上。如果仅因产品来源地而做出市场排除的做法，将有违欧盟在世贸组织的承诺。观察指出，欧盟内部对针对从中国进口的电动汽车开展反补贴调查存在分歧。德新社报道指出，法国是此次调查的推动者。法国财政部长勒梅尔近日表示，对中国电动车展开调查将有助于提振本土产的电动车。但欧洲传统汽车产业强国德国方面则发出了不同的声音。德国汽车工业协会表示，政策制定者应集中精力为欧洲企业在自己的地盘上取得成功创造条件，包括降低电价、减少官僚主义等。德国商报认为，法德两国的不同态度或与其本土车企的主销市场有关。宝马、梅赛德斯奔驰和大众等德国汽车制造商高度依赖中国市场，因此更加谨慎。德国汽车研究中心主任杜登霍夫警告称，欧盟此举将给德国汽车工业带来严重打击，因为德国汽车制造商1/3的销售额来自中国市场，一旦中国采取反制措施，他们将首当其冲。另一方面，法国汽车制造商则高度依赖其本国市场，因此更担心中国车企在欧洲市场份额的扩张。报道援引行业专家称，法国人想再次躲在墙后面，但如果欧盟筑起这堵墙，德国汽车业将彻底垮台。法国人其实是希望能够通过这样一个反补贴调查，能够减少法国的汽车行业和中国汽车行业在欧洲市场的竞争啊。当然，法国企业界其实希望能够中国政府采取针对欧洲的反制行动，能够损害德国汽车行业的这样一个利益，从而减少法国在欧洲市场乃至德国的竞争。所以这实际上是也反映了欧洲里面的汽车行业之间或者制造业之间的一个复杂的竞争关系。为了完成欧洲在应对气候变化领域的国际承诺，欧盟准备从2035年开始对传统的内燃机汽车实施限制，推进向新能源车转型。有观察认为，欧盟的反补贴调查本质上还是基于对中国电动汽车竞争力强的焦虑。根据中国汽车工业协会数据，今年1至7月份，中国汽车出口创历史新高，出口总量253.3万辆，同比增长67.9%。其中，新能源汽车出口增长了超过1.5倍。欧洲正成为中国新能源汽车出口的重要增量市场，比利时、英国和泰国为前3大出口市场。值得注意的是，在刚刚结束的德国慕尼黑国际车展上，中国新能源汽车受到欧洲舆论高度关注。中国车企及供应链企业参展规模甚至与德国平分秋色，是2021年的2倍。德国总理舒尔茨在车展开幕式的发言中表示，20世纪80年代，日本汽车赶超其他对手；2000年左右，韩国汽车势头强劲。如今，中国的电动汽车发展到了同样的阶段。竞争应该激励我们向前进，而不是吓倒我们。中国的品牌的汽车在那边可以说是大放异彩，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现象，所以可能会正刺激，像欧洲汽车行业可能会更加感觉到来自中国汽车行业的这种巨大的挑战。其实也反映了中欧之间制造业能力、竞争力和优势地位的这种慢慢的这种转换中欧之间的经贸竞争可能会越来越多的会体现在高科技领域所以未来可能双方都要在这方面会关注更多，也可能会产生更多的利害纠纷所以这是值得关注的一个动向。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周三宣布，以公平竞争为名，对所谓中国产新能源车的价格补贴展开调查。您对此如何看？
好的，主持人。那么冯德莱恩呢，他是周三在欧洲议会发表年度的欧盟盟情咨文讲话时做这一番宣示的。也就是说，那么调查中国的新能源车是冯德莱恩所极力鼓吹的欧盟产业行动之一。放到更大的一个背景来看，目前呢，在美西方政坛提及率颇高的一个政策热词，也就是对华去风险，所谓的 to de-risk not decouple， 最早呢正是出自冯德莱恩本人的主张与倡导。目前呢，欧盟正在制定对华新战略，要进行全方位的政策评估与重整。也因此，上周在新德里参加 G20 峰会期间，国务院总理李强与冯德莱恩举行双边会晤的相关表述，尤其具有针对性，值得外界深思。那么，李强总理当时呢，向冯德莱恩强调，防风险与合作不是对立的，不能够把相互依存与不安全简单画上等号。更不应该将经济问题泛安全化、泛政治化。但是呢，遗憾的是，对于经贸议题做泛安全化、泛政治化的操弄，冯德莱恩是玩得相当溜。那么这恰恰也是美西方媒体对他昨天政策讲话的一个重点关注角度。今天呢，《纽约时报》的报道就称，此举凸显了欧洲与中国日益激烈的工业和地缘政治竞争。而英国路透社的署名评论稿呢，直接是以所谓的 political posturing， 也就是所谓的政治作态，来作为一个小标题，质疑冯德莱恩推动此举的真实动机。那么路透社评论也提到，欧盟明年将会迎来选举年，冯德莱恩被普遍预期将会寻求第二任期，此时来作秀展示保护欧洲核心产业的所谓的强硬姿态，对他的选战布局谋求连任是极大的一个加分项。冯德莱恩他是德国人，对于汽车产业、对于国家经济版图的这个分量和意义是有充分认知的。所以呢，在我看来，欧盟此时要针对中国新能源车搞所谓的价格补贴调查，就是呢要打着竞争的旗号来反竞争。它的产业大背景呢是全球汽车格局正在面临着重大变革与调整。那么这样一个行业大势，在刚刚落幕的慕尼黑车展上已经显露无遗了，甚至有媒体认为欧洲汽车业正在迎来一个分水岭时刻。为什么您认为欧盟动作是打着竞争旗号反竞争呢？慕尼黑车展又带来了什么信号呢？就慕尼黑车展，《纽约时报》上周一篇报道的标题特别打眼，说中国速度抢进慕尼黑车展，凸显德国经济的多重难题。美报就声称，几十年来，德国制造曾经是汽车行业尖端技术和设计的一个标志，但是呢，现在德国汽车商在生产更多电动汽车的全球竞赛中已经落在了后面。一些个高管用所谓的 China Speed， 也就是中国速度这个热门词来形容他们需要气虚来加快行动，才能够迎头赶上。那么美报就引述柏林电动汽车市场独立分析师施密特的说法称，我认为欧洲几乎被中国企业在欧洲的表现吓呆了。那么中国速度它所见证的当然是中国新能源车在全球范围的强势崛起与进击。比亚迪之前刚刚在深圳办了第500万辆新能源车的一场盛大的交付仪式，比亚迪由此成为全球第一家跨过500万辆交付大关的新能源车的车企。那么创始人王传福在仪式上激动到哽咽落泪。今年中国对外出口承压，但是呢，中国速度在新能源车的领域呢却是相当惊艳的。德系车被中国速度吓坏了的一个原因所在，那么这背后恰恰是欧洲车界对于自身产品力与竞争前景的不自信。所以呢，现在的一个最核心的问题就在于新能源车的中国速度它到底是怎么来的？全球新能源车加速成型的一个产业格局，是市场自由竞争的结果，还是政府干预塑造的结局？那我之前也曾经评论，在拜登毫无底线抛出所谓中国经济定时炸弹说之时呢，应该就让王传福来告诉拜登，来拆谎有关中国经济的不实抹黑。那么在此，我同样强烈建议，就请王传福一并告诉冯德莱恩，告知中国速度的全部真相。就欧盟所谓反补贴调查，商务部发言人表示高度关切和强烈不满，也强调将坚定维护中企合法权益。您觉得这又意味着什么呢？欧盟调查会引发针对中企的限制措施吗？欧盟委员会副主席兼贸易事务负责人东布罗夫斯基斯呢，
他已经在社交媒体发推宣称将会在下周访华，那么讨论议题包括贸易以及经济机遇与挑战等等。他同时也为欧盟的所谓最新调查来辩护，声称欧洲对竞争持开放态度，但是呢反对不公平的贸易。欧盟希望能够保持对话，去风险，但是呢不脱钩。可以预料，东布罗夫斯基斯他如果访华成行，双方势必会在新能源车领域展开激烈的交锋。今天商务部发言人的回应很强硬，也很硬气，直言欧盟所谓的调查是赤裸裸的保护主义行动，将会严重扰乱扭曲包括欧盟在内的全球汽车产业链供应链。发言人就警告中方密切关注欧方保护主义倾向和后续行动。我认为信心来自实力，底气来自强大。中国新能源车的强势崛起是市场竞争、市场选择的必然结果。那么，光靠政府与公权之手的干预与打压，并不足以削弱乃至消耗中国新能源车的产品力与市场竞争力。事实上呢，中国本土车市已经成为全球最大、最开放，也是竞争最激烈的单一市场。能从这个最有规模效应的市场里杀出一条血路，就是他们驶向世界的底气与本钱。何况呢，中国速度是早已经贯穿了新能源车的上下游。全球大型车企发力新能源车的话，有哪一家不是在跟诸如绿色电池等等中国的供应商展开全面合作呢？我想这些都可以成为中方谈判乃至反制的筹码。我也注意到，尽管德国经济部长哈贝克声称欢迎欧洲委员会的最新调查，强调此举并不是要把高效便宜的新能源车逐出欧洲市场，而是关乎不公平竞争。那么现在反倒是德国汽车界出言审慎，一方面他们都和中国新能源车产业界展开广泛的合作，另一方面他们在传统车领域实际上一直是中国市场的最大的受益者。举个眼前的例子，现在芯片战打得火热，但是荷兰光刻机制造商阿斯麦的老总最近就由衷感慨，孤立中国是没有希望的。中国有14亿人，而且聪明人很多，出口管制只会迫使他们提升创新能力，他们做事更努力、更专注、更快。我们太自以为是了，在美西方强势主导的光刻机等等领域如此，那么在中国早已打通全产业链的新能源车领域，这就更加是一个硬道理。商务部14号召开例行新闻发布会，就中国外贸等热点问题回答了记者提问。发言人指出，中国外贸顶住多重压力，展现较强韧性，运行总体平稳，数据出现了一些积极变化。中方将继续加大开放力度，推动全球科技交流和经贸合作。此外，中国人民大学重阳金融研究院举办2023年秋季宏观形势论坛，也广邀资深经济学界人士探讨。来看看深圳卫视驻京记者发回的报道。在14号举行的商务部例行新闻发布会上，新闻发言人何亚东表示，今年以来全球经贸增长乏力，这是中国外贸发展的大环境。受经济因素和非经济因素叠加影响，中国外贸持续承压，形势严峻复杂。总的看，中国外贸顶住多重压力，展现较强韧性，总体运行平稳，数据出现了一些积极变化。对于有说法说美国和欧洲对华投资大幅下降，商务部指出这是不实消息，并公布了一组数据。2018年，美国和欧盟实际对华投资合计为744亿元人民币，2022年为860亿元人民币，较2018年增长了15.6%。今年1至7月，美国、德国、法国、英国、瑞典等国家对华实际投资仍在增长。总的看，中国市场对外资仍保持较强吸引力。今年以来，众多跨国公司高管密集访华，他们普遍表示，中国市场不是可选项，而是必选项，将持续加码在华投资，深耕中国市场。近来，美西方舆论炒作唱衰中国经济的歪论。深圳卫视记者注意到，经济学领域里有一个词叫叙事经济学，用叙事影响受众的判断，甚至不惜制造虚假信息，打击针对对象的士气和信心，并试图吓退外部投资，从而对经济产生实质性影响。这正是美西方当前对中国采取不择手段打压的逻辑。14号，中国人民大学重阳金融研究院举办2023年秋季宏观形势论坛，就相关话题进行探讨。中国人民大学重阳金融研究院执行院长王文在接受深圳卫视记者采访时表示，西方流传的各种陷阱论不必理会，
关键是要充分释放中国经济复苏的潜能。我觉得呢，中美之间的这个经济的比较啊，确实现在越来越呈现了两个完全平行的发展的这样的一种趋势。美国不断的在唱衰中国的经济呢，我觉得我们既要听，但是也不能完全的陷入进去。听他那种有道理的地方，让美国的把美国那些有道理的声音啊，成为我们经济改革推进的正友。另外一方面呢，有一些非常无理取闹的乱七八糟的无稽之谈，我们也不必太过于理会，保持我们的战略定力。王文指出，2季度末以来，特别是7月24号中央政治局会议以来，中央各部委和地方政府及时出台一系列稳增长的政策措施，覆盖广泛，定位精准，亮点颇多。且近期政策力度有所加大，在部分领域初步起到了遏制经济下行势头的作用。由于政策效果的滞后性，预计前期政策效果应会在未来几个月的经济数据中持续体现。论坛还发布疤痕效应与中国经济复苏、新挑战与新机遇主题研究报告。报告认为，从人均 GDP、人均收入、科技创新能力等多个维度看，中国经济仍存在较大的发展空间，经济潜在增速仍处于中高水平。从劳动力、资本、技术等多个角度看，中国经济发展有利因素依然较多。我们在这种时候，我们要看到我们中国的这种优势在国际上还是非常独特的。供应链啊、人才啊、我们的这种调控机制啊，是吧？我们科技创新很多方面，我们都是非常独特的。应该说，我还是非常有信心。关键是把自己事情做好了。也不能太着急，也不能为了这个短期的刺激去给后面造成太大的矛盾。张军阔指出，进一步巩固经济回升势头，还是需要紧紧抓住稳预期、提信心这个牛鼻子。此外，报告也指出，中国经济面临的根本问题不是周期性问题，与日本当年的资产负债表衰退问题也存在本质不同，而是源于结构性问题导致的信心缺失。仅靠传统的财政政策、货币政策不能完全解决。唯有加快落实决定提出的相关改革举措，坚定朝法治化、市场化、国际化的方向迈进，让市场在资源的配置中起决定性作用，方能大幅提升市场信心，推动中国经济尽快达到潜在增速。最近这个经济的刺激政策不断的出台，而且力度呢还在不断的加大。我相信这个对于市场的这个无论是企业还是居民层面都还是有提振信心的一个作用。未来要更多的从我们这个法治化市场化、国际化这个方向去推进我们深化我们的这个改革开放政策。中国外交部证实，教皇方济各的乌克兰问题特使祖皮舒基主教访华，中国政府欧亚事务特别代表李辉将与其举行会见。过去一段时间以来，教皇方济各寻求改善中梵关系，近期2次向中国发出祝福和问候。中方也多次表示，中方对改善同梵蒂冈关系持积极态度。不过，中梵关系改善让台湾民进党当局心慌慌，担心一旦失去梵蒂冈，将让台湾对外关系出现雪崩。外交部发言人毛宁13号在例行记者会上透露，教皇特使祖皮舒基主教将访华，寻求通过外交途径帮助结束乌克兰冲突。中国政府欧亚事务特别代表李辉将同他举行会见。在乌克兰问题上，中方始终致力于劝和促谈，我们愿意同各方一道，继续为推动局势缓和、降温发挥建设性作用。深圳卫视注意到，梵蒂冈新闻办公室与中国外交部几乎同一时间发布了祖皮书记主教将访问中国的消息。据悉，祖皮将从13号起展开为期3天的访华行程。观察指出，中国是最早派特使前往俄乌以及欧洲当事方进行劝和促谈的大国。在推动和平仪式上，中梵都进行了外交实践，有共同诉求。自俄乌冲突爆发以来，梵蒂冈多次做出劝和促谈的表态。教皇方济各曾多次呼吁实现和平，并派出特使斡旋。梵蒂冈新闻网报道称，祖皮此前曾于6月前往基辅和莫斯科，并在7月中旬前往华盛顿。另据意大利共和报报道，祖皮访华期间或将与中国高层会面。将近30年来，那么教廷第一次有
枢机主教来去访问到中国大陆。那么这是很显然也是对于双方来讲一个关系上一个非常显著的一个新的一个突破。那么外界普遍也都是去期待会不会中梵双方在这样一个接触的过程之中，那么对于双边的一个实质性关系有更进一步的推动。那么这个我们也可以拭目以待。梵蒂冈是位于意大利首都罗马的内陆城邦国家，是全世界面积最小、人口最少的国家，但影响力较大，是全世界天主教的中心，天主教会最高宗教领袖的驻地。根据中国宗教局官网介绍，中国现有天主教徒约550多万人。自中国与梵蒂冈在2018年签署关于主教任命的临时性协议以来，教皇方济各一直寻求改善中梵关系。现年86岁的方济各在担任教皇10年中，曾多次严厉谴责西方民粹主义以及美国宗教团体的过于保守的言行，还对美西方在移民等问题上的非人道的冷漠无情措施，以及在环境保护问题上行动迟缓表示不满。他还在接受美联社采访时表示，在与中国打交道时要有足够的耐心。外界注意到，仅在今年9月份，教皇方济各就2次向中国发出祝福和问候。他9月1号访问蒙古国，在专机飞越中国领空时，按照惯例感谢中国政府提供便利，并祝福中国人民，表达了对团结和平的希望。对此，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当时作出积极回应。他说，梵方的祝福体现了友好和善意，中方愿继续与梵方相向而行，进行建设性对话，增进理解，积累互信，推进双方关系改善进程。美国《纽约时报》注意到，教皇方济各在蒙古国访问期间，针对中国的表态全部都为正面。他对随行的记者表示，教会与中国的关系非常友好，我个人十分钦佩中国文化，中国是非常开放的。据梵蒂冈新闻网报道，9月3号，方济各在蒙古国首都乌兰巴托的草原体育馆主持一场宗教活动时说，我想借此机会向高贵的中国人民致以热烈的问候，我向所有人致以最美好的祝愿，奋发向上，不断迈进。他还呼吁，希望中国的教友都成为好教徒、好公民。中方在回应中进一步表示，中方对于改善中国和梵蒂冈的关系始终持积极态度，同梵方保持着接触和沟通。10天之后，中梵同时宣布了祖皮枢机主教访华的消息。德国之声电台报道称，祖皮此行有一项重要任务，那就是梵蒂冈多年来希望在中国设立联络处。外界猜测，祖皮访华将进一步就此事与中方进行沟通。过去几年来中梵双方可以说是在一些重要的问题上相向而行，努力的去增进双方之间的这样一些接触、了解、认同和共识，那么去增进双方的一些实质性的合作。近一段时期以来，梵蒂冈方面也是以各种形式包括这个在赴外访问的时候，包括在国际会议上，都对于中方进行一些非常积极的这样一个表态。那么中方在很多场合也给予了一个良善的积极的回应，那么也是代表着双方都有去共同增进这样一个关系的意愿和前景。台湾舆论高度关注祖皮访问北京的行程。民进党当局一直担忧，一旦失去梵蒂冈，台湾地区将再次出现所谓断交潮。自蔡英文上台以来，台湾地区7年连续丢掉9个所谓邦交国，目前仅剩的13个所谓友邦，大部分是太平洋和加勒比地区的小岛国。一旦失去梵蒂冈，所谓断交的骨牌效应将进一步扩大。近年来，梵蒂冈与台当局的关系一直不稳，甚至有岛内媒体用风雨飘摇来形容。实际上，自1971年台当局被驱逐出联合国后，梵蒂冈将与台当局的关系降为代办级，但台当局却十分重视这个欧洲唯一的友邦。更令台当局不安的是，2022年初，梵蒂冈宣布调离驻台北代办，但继任者到任之前有长达数月的空窗期。有岛内学者分析指出，台当局在欧洲应该找不到其他所谓友邦，而台湾与梵蒂冈的关系可能一吹即破。那么如果说梵蒂冈与台湾断交，那么这也就意味着台湾的在欧洲的这样一些所谓的一个影响力将会被大幅的一个削弱那么有这样一个所谓的实质关系，实际上也就是被清零了。那么第二个方面就是我们看到梵蒂冈对于这个中南美洲国家有非常强的一个影响力，因为我们知道梵蒂冈是天主教的教廷，而中南美洲国家普遍都是信仰天主教，并且天主教在这些国家的政治社会都有非常深的一个影响。台湾《中国时报》社论指出，
梵蒂冈渴望与中国大陆建交，台湾地区信众数量规模不大是一个原因，但归根到底，中国台湾的外事困境源自两岸对立，而各国很务实的西瓜靠大边。民进党当局一味亲美仇中，以为可以靠美国生存。美国近年来与中国交恶，国会推出许多所谓有台法案，但对改善台湾的外事困境却产生不了实质帮助，反而加大力度卖武器，要把台湾变成刺猬岛。观察指出，美方很可能故技重施，就与台湾地区维持外事关系一事向梵蒂冈施压，但梵蒂冈方面未必买账。值得警惕的是，美方近年来类似的施压往往自讨没趣，转而改用打对台军售牌来间接对冲民进党当局无力维持友邦的负面影响。此前，岛内媒体报道称，民进党当局向美方采购14套火山车载布雷系统，台湾地雷岛成定局。此外，台防务部门2024年预算案显示，从美国购买的陶式标枪导弹明年将部分交付。对此，国防部发言人谭克飞回应指出，坚决反对美国与中国台湾地区开展任何形式的官方往来和军事联系，坚决反对美售台武器。民进党当局为一己私利，不惜用台湾老百姓的血汗钱讨好美国，制造两岸对立对抗，其所作所为正在把台湾变成地雷岛、弹药库，严重损害台湾同胞安危福祉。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您好，对于天主教教皇方济各的特使、红衣枢机主教祖皮的这次访华行程，您有什么样的观察与思考？我注意到有媒体分析认为，祖皮这次访华肩负着两重使命，一个是公开的使命，即身为乌克兰问题特使的祖皮这次访华，目的是要寻找和平解决俄乌战事的途径，以及对战俘与儿童开展人道主义救援。另外一个就是所谓的秘密使命，寻求进一步改善中梵关系，甚至是要为中梵关系寻求突破性的进展。我认为祖皮这次访华的目的，更多是为了寻求中梵关系的突破。但是由于这件事情涉及到复杂的两岸关系与国际局势，梵蒂冈只能以调停俄乌冲突的名义前来。那么值得注意的是，过去在一些西方国家明里暗里支持台独的情况下，梵蒂冈不仅始终未曾参与这些活动，而且还在时隔40多年以后再度派出主教访华，这反映出了梵蒂冈非常重视跟有着14亿人口的大国中国来改善关系。也就是说，中梵进一步改善关系已经是大势所趋，这已经不是蔡英文当局可以左右的，更不是通过所谓的亲缘外交等方式就可以收买的。那您认为，假如中梵进一步改善关系，甚至是相互建交，又会对蔡英文当局带来什么样的影响跟冲击呢？其实梵蒂冈一直是想跟中国大陆建立外交关系的。根据媒体报道，教皇方济各的特使、红衣枢机主教祖皮这次访华的秘密任务之一，就是要探讨梵蒂冈在北京设立联络处的事宜。假如这一报道属实，那也就意味着中梵朝着建交的方向又迈出了实质性的一步。假如梵蒂冈与台湾地区真的断交了，那对于蔡英文当局与台独势力来说，它所带来的心理冲击与负面影响将是无法估量的。这首先是因为梵蒂冈是台湾当局在欧洲唯一的所谓邦交。假如台梵断交了，那像过去陈水扁执政时期以访问梵蒂冈之名顺道踏足意大利与欧洲的场景将不会再出现了。其次，罗马教皇不仅是全世界12亿天主教徒的精神领袖，在西方世界具有举足轻重的地位。更为关键的是，台湾在中南美洲的那些所谓邦交，几乎清一色都是天主教国家。虽然这些中南美洲国家在国家主权上跟梵蒂冈是平等的，但是在精神和信仰上，这是从属于梵蒂冈的。因此，一旦梵蒂冈与台湾断交，极有可能会在中南美洲国家形成羊群效应。而且祖皮这次来华访问，正好发生在2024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即将举行之前。假如这个时候中梵突然宣布建交，那对于赖清德与民进党的选情来说，
无异于是炸响了一颗地雷。我想，这就是蔡英文当局感到异常紧张的真正原因。那红衣书记主教祖皮的这次来华访问，有没有超越两岸事务之外的意义？确实，我注意到岛内外舆论几乎毫无例外，都把这件事情跟两岸外事领域内的博弈联系起来了，甚至认为大陆这样做的唯一目的，就是要在外事领域内进一步挖台湾的墙角。而在我个人看来，中梵这次的互动是有着超出两岸关系以外的目的和意义的。首先，对于梵蒂冈来说，它主要着眼的还是全球范围内天主教的和谐与统一。我们知道，在历史上，天主教曾经经历过几次大的分裂，因此对于天主教内部可能产生的分裂，梵蒂冈始终保持着警惕。而梵蒂冈与中国大陆实现和解，是有助于天主教内部的和谐和统一的。因此，我们在评价中梵关系改善的时候，不能一叶障目不见泰山，不能因为无限放大两岸问题而忽略了中梵关系改善本身的内在意愿。朝鲜最高领导人金正恩的俄罗斯之行持续引发国际社会高度关注。据悉，俄总统普京已经接受了访问朝鲜的邀请。另据韩联社报道，金正恩目前已乘专列驶向哈巴罗夫斯克州，并将视察俄战斗机制造厂。对于俄朝之间潜在的新军事合作，美国发出警报称将采取必要措施。而据法新社信息，美国已经批准对韩国出售25架 F-35战机，总额50.6亿美元。据朝中社报道，在朝鲜建国75周年以及朝俄建交75周年之际，朝鲜最高领导人金正恩与俄罗斯总统普京举行了历史性会晤。金正恩表示，发展与俄罗斯的关系是朝鲜的优先方向，朝方将与俄方一道对抗帝国主义。朝鲜支持俄方一切决定，并希望继续发展两国关系。ситуации в регионе. Вопросов у нас много. И хочу сказать, что я очень рад вас видеть. Благодарю за то, что вы приняли приглашение и приехали в Россию. 상황에서 오늘 이렇게 대통령을 만난 이 기회가 두 나라 관계를 또 다음 단계 새로운 목표로 끌어올리는데 중요한 그런 계기가 될 거라고 믿습니다. 在双方大范围会谈后，两人举行1对1会谈，并共进午餐，全程共持续5个多小时。据朝中社报道，宴会结束时，金正恩邀请普京访朝，普京接受了邀请。俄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随后表示，具体事宜将尽快讨论，预计双方外长最早于下月初在朝鲜会晤。他上一次访问朝鲜是2000年的事情。如果这次访问能实现的话，那么对于俄朝关系来说肯定是一次巨大的提升。外界注意到，在两人正式会晤前，金正恩的第一个行程就是参观位于俄罗斯远东地区的东方航天发射场。东方航天发射场于2012年开始兴建，自2016年以来已经进行了13次发射。普京曾多次到访发射场，并就兴建安加拉发射平台召开专题会议。按照俄罗斯航天局的说法，新平台建成后，每年能进行10次发射。该项目建设已经进入最后阶段。在普京亲自陪同下，金正恩先后参观了联盟2号运载火箭发射装置，以及俄航天局正在重点建设、即将完工的安加拉系列运载火箭发射装置。据俄新社报道，参观期间，金正恩不时向俄方讲解人员询问了大量细节问题，尤其是对运载火箭的运行原理、燃料特性、坠落物问题等特别感兴趣。参观完发射设施并听取讲解后，金正恩还在留言簿写下：“俄罗斯作为航天先驱国家的荣耀将永在史册。”在被记者问到是否会帮助朝鲜制造卫星时，普京表示，这正是双方来到这里的原因。朝鲜领导人对火箭工程表现出极大兴趣，他们也在努力开发太空。普京还被问到是否会讨论军事技术合作，他表示，双方有时间，不急于讨论所有问题。There are certain restrictions on military cooperation with North Korea, but there are things that we, of course, can talk about. 值得注意的是，在俄媒公布的影像画面中，可以看到负责朝鲜军需工业的劳动党中央军事委员会副委员长李秉哲、导弹专家军需工业部副部长金正直，以及导弹专家朝鲜国防科学院院长张昌和。这个组合曾被外界称为“火箭三人组”，
是朝鲜核岛计划中的关键人物。有分析指，从朝方阵容与普京的答记者问两相对应，意味此次朝俄领导人会谈大概率是关于卫星技术、火箭技术以及发射技术的专题协商。As for Kim, he wants advanced technology for his missile programs. Putin's saying this morning, this is why we have come here, because of Kim's interest in missile technology. 自1998年以来，朝鲜共8次进行卫星及卫星运载火箭发射试验，其中仅2次将卫星送入轨道。今年以来，朝鲜2次进行军事侦察卫星发射试验均未成功。官方报道称，问题都来自千里马1号卫星运载火箭。而另一方面，俄航天局是全球最成熟的太空发射服务提供商之一。2022年之前，该机构提供的服务占国际发射市场份额的20%左右。但2022年后，美国及西方世界升级对俄制裁，航天发射成为遭到制裁的重点。卫星和还有火箭相关的技术，肯定是朝鲜迫切希望的一个东西。尤其是朝鲜今年试射2次侦察卫星失败。也暴露了一些技术上的短板。朝鲜目前是可以把火箭发射出去，那个弹道导弹也可以发射出去，但是后续的侦察和测验其实是面临一个短板的。事实上，普京与金正恩会晤后，双方均未对外公布会谈细节，也未签署任何共同文件或声明。但俄总统新闻发言人佩斯科夫在会后的发言还是耐人寻味，并引发联想。他表示，双方达成的一切共识均将得到实施。而对外界关心的武器交易及朝军援俄问题上，佩斯科夫表示，双方未讨论朝军部署俄乌战场的问题。对于此次会晤，美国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战略沟通协调员约翰·科比在记者会上第一时间予以回应，并警告朝鲜不要向俄提供武器。We continue to urge North Korea to meet its public commitments not to support. And if they decide to move forward with some sort of arms deal, well, obviously we'll take the measure of that, and we'll deal with it appropriately. 针对美方的威胁，俄罗斯驻美国大使安东诺夫回击称，美国无权教我们如何生活。美国人可以向热点地区提供武器，但根据美国的逻辑，俄罗斯与外国的军事技术合作就是非法的。有分析指出，从目前情况看，未来朝鲜半岛的紧张局势势必进一步升温。当地时间9月13号，美国国防安全合作局发布一份声明称，美国国务院已批准向韩国出售 F-35战机以及相关设备，交易估计价值约50.6亿美元。美国会众议长麦卡锡12号在没有诉诸众议院全体表决的情况下，单方面宣布对总统拜登启动正式弹劾调查。白宫随后反击称，这是最恶劣的政治手段。有外媒爆料称，明明在本月初，麦卡锡还打算在全体表决后再启动弹劾调查，为何现在跳过这一环节？而在弹劾调查和弹劾总统之间还有多远的路要走？拜登最终被弹劾的可能性有多大？此事对2024年美国大选选情又有何影响？来看看报道。当地时间12号，美国会众议长麦卡锡在国会宣布，已要求众议院相关委员会启动对拜登的弹劾调查。麦卡锡称，众议院在对拜登及其家族的商业交易调查中，发现拜登对美国人说谎，有近2000万美元通过多间空壳公司直接支付给拜登家族成员及伙伴。麦卡锡形容，已就拜登家族描绘出一幅腐败文化图景。These are allegations of abuse of power, obstruction, and corruption, and they warrant further investigation by the House of Representatives. That's why today I am directing our House committee to open a formal impeachment inquiry into President Joe Biden. 在美国历史上，除了辞职的尼克松，只有3位总统遭到弹劾，分别是1868年的安德鲁·约翰逊、1998年的比尔·克林顿和遭到2次弹劾的特朗普，但没有任何一位被参议院裁定有罪。一直以来，共和党一直指责拜登在2009年至2017年担任副总统期间，从儿子亨特的海外生意中获利。不过，亨特的一位前商业伙伴上月在众议院的一个委员会的闭门听证会上公证词时说，亨特营造出一种可以通过他接触拜登的假象，但据他所知，拜登没有任何不当行为。
So far, there has been no evidence that his father did benefit. Meantime, House Republicans in their investigations have presented zero direct evidence to contradict that. Also, McCarthy is doing this now unilaterally, without even a vote, even though Kevin McCarthy himself from 11 days ago disagreed with that method. 事实上，诉诸众议院全体表决并非必要环节，但毫无疑问将增强弹劾的合法性。华盛顿邮报援引多名知情人士的话称，麦卡锡之所以单方面宣布启动，是因为他的团队近期调查发现，如果诉诸全院表决，启动弹劾调查将无法赢得过半票数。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首席记者马努拉朱认为，麦卡锡孤注一掷的背后，关键在于他对自己的领导力没有信心。Leadership test that could happen at any moment, and also impeachment. That is a question of that members on both sides of the aisle have. How long will this investigation go? What will it actually produce? 有观察指，麦卡锡做出这项决定，是由于他面临着越来越强烈的来自共和党内部，特别是强硬保守派党团自由核心小组的压力。这些众议员认定，麦卡锡没有遵守他今年1月初艰难赢得众议长选举时所做出的承诺。这些强硬保守派威胁要驱逐麦卡锡。比如，美国前总统特朗普的铁杆粉丝，在年初众议长选举时疯狂搅局的马特·盖茨，就再次威胁要把麦卡锡赶下台。Mr. Speaker, you are out of compliance with the agreement that allowed you to assume this role.The path forward for the House of Representatives is to either bring you into immediate total compliance or remove you. 按照法律规定，弹劾条款首先要得到简单多数众议员赞成，然后还需得到2/3以上的参议员支持。所以，即便众议院共和党议员全票通过，将弹劾条款送入参议院，也基本上会被民主党占多数的参议院否决掉。《纽约时报》13号还爆料称，特朗普经常与推动弹劾拜登的国会共和党人通话，并一直私下鼓励共和党议员弹劾拜登。Why aren't they impeaching Biden for receiving tens of millions of dollars? Is it clear that Trump is a major driving force in this to you? He is certainly somebody who supports it, is behind it, has been talking about it, as you see in those clips, has been talking about it behind the scenes. There's no doubt that Trump, and this is his style, he sort of drops something into the conversation and Republicans take it up, and it's often offered as some kind of a suggestion. It's not a surprise that it went this route. 台湾国际问题专家金荣勇向深圳卫视表示，对于拜登来说，弹劾调查不一定会造成重大影响。一方面是由于指认拜登涉嫌滥用权力的证据不足，另一方面是这次弹劾调查可以视作共和党的政治报复，不一定能够得到选民的认可。总体而言，这就是一场政治闹剧，是两党政治恶行斗争的产物。美国政治现在陷入一个非常糟糕的一个死胡同。过去美国的两党政治是有这个彼此的政争那一些，但是基本上是有一个共识，所谓的刑不上大夫，或者刑不到于总统的层面，因为总统是超脱于两党的政治。从上一届的这个特朗普的总统到现在，给美国政治创下了一个非常恶劣的先例，就是对方的这个敌手呢，已经是等于说可以到无限上纲。那这个其实对美国来讲是非常非常糟糕的一件事情。